除了缘由之外，原来伤害珊瑚礁的真正元凶是铁砂。真正伤害是在整个海里面的珊瑚礁也都伤害到了，那珊瑚是一片整个死掉。海洋被污染的范围远超乎我们的想象。可是我们要知道，这些酸液流到外海去的时候，那个潮流是会把它往上带到彰化。身体力行的环保行动，让学生内心充满意义。像有学生海雪说，他觉得他活了16年来做最有意义的一件事。哇！有一群人默默地捡起一堆又一堆的垃圾，还给海滩最自然的面貌。请跟我们一起静心里的滩，圆心里的梦。但是我们真的要捡的可能不是只有海边的垃圾，而是每个人心里的垃圾。是因为我们对这件事情不够在乎，不够爱护我们的环境，我们才会有想法去丢垃圾，或者是让我们的海边变成这个样子。每个星期天晚上8点，绿色幸福学，让我们一起学幸福。